小新，你有带火把来吗？有啊，你要不要在墙壁上插个几根啊？给你。好暗哦。你是说火把还是说？火把。哦，我以为你是说水桶呢。是火把。给你。想说插一些在墙壁上面，才不会这么暗。哎，有声怪砖。声怪灯砖。好，有了。嗯，练神的，哦，仅存，仅存的生怪砖，那 就要再额外出去找了。他蝙蝠杀了，蝙蝠哦，他在旁边飞来飞去，我觉得他有点烦，可是要打他又不好打。7颗，再来。再来，来。感谢外带其他人的礼物。我带礼物喽，有没有什么方块？没有。没有啊，没有人想说要不要封顶。嗯。我把水源放在这个 chunk 外好了。下回有岩浆流下来了。Uber Eats，好哦。感谢雅思的礼物。哦，11颗够了，记个点好了。Stay home。Fire！Fire！世界底部是平的，对啊，这应该是用模组的关系，他有去调过。才可以让我们烧鸡眼。嘿，没错。哦，从天而降。对啊，那边有岩浆。讲的话，这样，没水了，湖水，这样子，哎，有坚定雄风哎，现在我不需要蜜蜂了，好，嗯。想说在堡垒遇到。啊，我的水源越来越少了。真的很烦欸，这是。上面的岩浆烦死，读不到。就听到啪嗒声了，换地方。哇哦，你怎么在这儿？怎么这里也有岩浆啊？哎，堵到了，它很大一片。我这边堵到了。我已经打算换地方了，我不要在那边了。哦，需要抽奖吗？奖还是奖？奖，岩浆。不，暂时不需要了。哦，哎，好啦，我来做我要的，啊！绿绿的。好了，挖完了。挖完了，你们可以过去了。这个圣杯，哎，我问一下，你们会用那个无线RF 传输器？RF 传输器，你是哪个模组的Extra Unity，Extra Unity。
我不知你要用什么？我要无线啊，无线 RF 的传输器在哪里啊？幽灵类RF 传输器 RF 传输器锚点哇没有幽灵之类算了我直接过去你那边看看好了哦有这里水力发电一定要水用流水吗对啊它一定要流动的水啊老板你怎么推动它无线 RF 传输器它不是已经接上去了吗没有电吗对啊还没电传过来啊我看它已经接上去了啊看它线已经跳过去了不是吗对啊可是它就是没有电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黄金还是它有输入跟输出的差别看一下哦。哦 你有 GP 吗他没有吧哦他上 GP 啊对啊哦好找到原因、啊、你可以去做了我们挖好了感谢雅思的礼物感谢 Thank you 然后去你要 GP 他才会传啊而且一个它需要四点 GP 哎，这等于一个水力发电的一面的发电量。那算了，哎，没这么远，吃很重啊。算现在来说，对我们来说算是吃的蛮重的。耶，有无线水桶了。那个是输出要有 RF 电池、无线电池还有电池哦。看一下啊、哦，将电池里的 RF 传输到别的方块。旁边这就是电池啊，这个就电池啊。旁边那颗就电池啦，对啊。然后它是传输到其他的方块之中啊，应该就可以直接传输到那个啦，机器里面了吧？只是你没有 GP 而已啊。我哈基，那个传输的借我，你的 RF 传输器借我。你知道你现在丢不出来吗？来，这样子的话，我的应该三个爪子，这个、哦、觉得塞木球会不够，还是它是传输到另外一颗电池里面啦、啊？因为我放的它一样是有啊。因为我放的话它一样是跟其他的连接啊它不是说单独的连接所以我猜附近都有吧它甚至连这个都不用装它是有连上去耶可是我的 RF 是够的、啊、不差一颗我的 GP 是够的、啊、还是去你家你试试看你有这个能用吗可是我家的电用的比较少耶欸偷电他被我整个带回去了因为我有环游旅行者他被我整个带回去了、欸、哇偷东西不留痕迹他直接带回家了直接带走不要有修格斯软泥拜托为什么会飞有这个墨鱼戒指然后刚刚讲的 GP 就是吃这个东西，不是用这个电池，他要用 EU2 的电池，所以他要用他专属的电池才行，不能用那个电池哦，有一个无线电池啦，我找看，有一个无线电池啦，要用那个，他其他电池不接受的样子，那那个以外就不用怎么接收。那还要 GP 吗还是要啊上面不是想要需要 GP 4点吗它无线电池是从无线输出传输器储存的 RF 需要
RF 传送发送器来发送能量，所以它这两个东西都要啊。哦，嗯，史莱姆是满月会越多吗？我不知道哎、欸，有这个规定啊？不知道，我记得满月会更多，有听到一个这样的道理啦。你可以试看看喽。嗯，假新闻，假新闻来实验喽。哦，软泥呀、啊！哎、欸，两只，我的妈呀！我现在才注意到我视讯没有开起来，为什么？他没有读到、欸。视讯头，嗨！我要走了，我快死了。视讯头，那算了，视讯头今天他不想工作，好吧？哦，我瞎了。你瞎了？嗯，来电池还你。然后插反了。还有这个还你。然后还有电线还你。多少啊？好，应该没有东西了。这几天都不想开，没有，昨天有开啊，昨天有开视讯头啊，可是我不知道他今天读不到啊，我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会这样。嗯，是我最近都没开了。模组包有血月就好了。哟，第一次看这么安静的实况组，哎呦，哎呦，啊、我好安静哦。实况组一定要讲话吗？哎呦，不能听歌吗？听歌不好吗？对啊，有规定说一定要讲话了。哎呦，那表示你真的看得不够多、哦，真的，很多很多很多都是只有听歌的实况啊。这样，昨天有开啊？欸、昨天吧，昨天有啊，我记得昨天有开啊。对啊，视讯昨天有看。香吗？你要去搬升怪砖了吗？我可以露脸吗？不行，不行。可以露脸吗？你为什么要人家露脸？对呀、啊。是啥？所以加说，是安静，是今天没人。是今天没人打开我的按钮，来来来来来，看谁能打开我的按钮，来来来来来，打开你的按钮吗 ？Open， 谁家有磨粉机啊？我家有，不是我家也有，是可以磨那个的纸箱的。纸箱，这是磨木头吧？哦，都要锯木机。哦，听到了，就是那个声音。我看看他能不能磨。不，为什么还要修个是软泥？可以，他有在磨哎。带木头过去磨吗？它磨成木屑，木屑能干嘛？木屑就可以做成那个啊，纸浆。我来了，你的摩托在哪里？木屑呢？压缩锯木啊？纸浆？纸浆在哪里啊？下面那台是磨粉机。对对，我在拿木头。然后我把其他多的材料先拿出来。可是你磨出来这个粉，它做成纸浆，它是要拿怎么做啊？工作台那样，九个合成一个压缩锯锯末。哦哦。啊，锯末再加那个胶带就好了。哦，没掉。离魂粉在这里。烦，第一次看台，安安。第一次看台，真的是第一次看台吗？感觉不是哦。看起来不，看起来不像哦。对啊，看起来不像哦。在骗啊，在骗啊，在骗就不像咯。嗯，在骗啊。这里。原来视讯头也是过年了，可能吧，可能也是过年了，这个我就没办法了。
他也要出去晃晃。对啊，他出去晃晃就不想，不就不想开了。先丢进去，没有啊，我里面没有箱子可以塞他啦。我里面没有箱子可以塞啊，所以丢不进去啊，丢不进去，哎，丢不进去，哎呀，僵尸不要啦，僵尸不要啦，射你脚胶，射你脚胶，嘿咻，嗯，种子丢掉，种子丢掉，啊，我就是很研究在看东西哦，好好好，你们要躲草，来杰克，嘿，怎么了？闭嘴。这样子有没有？难道这样子吗？人家在研究东西，他是认真不会讲话啊。对啊，你们好、啊、奇怪呢，你这群人。因为我的嘴巴是张开的，我没办法讲话，好吗？我现在嘴巴呈现一个 O 字形。哦哦，在认真思考。OK。你们那边有人有多一颗那个史莱姆的东西吗？啊，你不是可以召唤？我一直召不太到啊！哇，你在你那个创客也召不到吗？超难召，我直接跑去找的招，偶尔才一两只。隐约在哪里？我在家里啊。我说那个东西在怪物箱，我六个箱子那边的左下角。